靈夕啊知，日無言自。城頭城內一片齊風苦雨，合哀家屋靈梯，冰飄像墮，怎敵那河浪？河浪空空自。紛紛相交說，長江天子。危境今朝已未，國造靈異，哀終要就似輕輕氣。北路爭戰，災國前途，朝廷無主，這卻如何是好呢？科探文貪報道，放馬如絲，淚眼迷霧，靈隱看見山河逆轉啊！
你看花好月圓，風景不算，只怕好景難在，巨木有山河之意啫。滿路熱冰冷城下，風聲鶴唳，朝廷究竟有何打算啊？哼，朝廷啊！
千里。木山茶，水靜千川湖風難抵穿，風片片知。只怕將一片紅花速石後，哈哈！點先無力難傾氣，只制回首我自平碎，信難知。
透過萬世情。
唔該晒朱益聰師傅同埋林玉婷小姐嘅，跟住落嚟有。